好，我是老五。今天我们来做一个红烧肉，广东这边的特色做法。本来说是生鲜你不爱吃，所以说我来做了一点。选猪的时候呢，我们就选了这个广东的一些猪的肉。这是爷爷一大早去买的，所以挑的也比较厉害。Shining inside me.